自带技能的五把武器，龙皓臣拥有两把。在神印王座之中，一般人使用的武器都仅仅只携带特殊效果而已，唯有辉煌级之上的武器才能够携带技能，并且不是每一把辉煌级之上的武器都能够携带专属技能，自带技能的武器可谓是少之又少。那么有哪五把武器自带技能呢？一、蓝雨光之芙蓉。蓝雨光之芙蓉作为骑士圣殿唯一一把灵器，它的品质可谓是已经无限接近于神器，因此它自然拥有自己的专属技能。蓝雨光之芙蓉所携带的技能名为光雨芙蓉刺，正所谓水之无孔不入，光之浩然穿透，而这便是光雨芙蓉刺。光雨芙蓉刺拥有着极其强悍的穿透能力，即便是面对身着密银基座战铠的七阶强者高英杰，只有五阶的龙皓臣亦能凭此技能突破战铠伤害到他。二、冰雪之傲。冰雪之傲乃是龙皓臣所购买的一件传说级武器，这把武器相当不凡，能够适合冰水两系的魔法师使用。冰雪之傲上一共携带了两个实用的技能，它们分别是水之凝和冰之傲。水之凝能够将任何水系魔法师施展出来的魔法变成威力更强的冰系魔法，而冰之傲则是可以让冰系魔法附带爆破效果，两者组合起来的威力可谓是相当可观。只可惜光之猎魔团之中并没有冰水两系的魔法师，因此龙皓臣将其购回也只能用于交换。三、血腥风暴。血腥风暴乃是一把由七只巨鳐的锯齿独角所打造而成的传奇级巅峰武器，这把武器的品质可谓是相当的高，仅仅只差一步它便可以迈入史诗级的境界。不过更让人瞠目结舌的还是这把武器上一共附带了三个技能，它们分别是血腥割裂、血巨狂舞和次元风暴。其中血腥割裂是直接附加到血腥风暴之上的，它唯一的能力便是提升血腥风暴的切割能力，而血巨狂舞和次元风暴则是需要使用灵力驱动，使用的灵力越多威力也就越大。血巨狂舞被激活以后，血腥风暴便会幻化出七柄血腥风暴，这七柄血腥风暴拥有的威能几乎相同，在王圆圆的灵活运用之下可以让敌人防不胜防。血腥风暴威力最大的一个的技能便是次元风暴，这个技能每次使用都要耗费2000点的灵力，不过一旦释放次元风暴以后，血腥风暴的锯齿之间都会产生出小型的次元割裂现象，挥舞起来以后，血腥风暴的威力便会达到难以相信的地步，即便是八阶强者也会被其一击必杀。四、光辉圣火之礼赞。光辉圣火之礼赞乃是一件由火龙主精炼制而成次神器，这件次神器适合于光明与火属性的魔法师。光辉圣火之礼赞的原理便是利用光明助长火焰之威能，使得火属性魔法师的攻击中能够附加光明属性，而光辉圣火之礼赞所携带的技能光辉礼赞同样也是和光明有关。光辉礼赞在使用之前需要在阳光下充能一个时辰，在使用光辉礼赞以后，光辉圣火之礼赞内的所有光明灵力便会瞬间被引燃，从而产生强大的光辉圣火，此火的威力无比强大，即便是八阶强者也无法抵御。五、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原本乃是创世神的座椅，后来龙皓臣通过他的考验以后，这把超神器便暂时归龙皓臣所拥有。永恒与创造之神印王座中所蕴含的力量远非常人所能想象，在这把超神器之上一共蕴含了四个强大的技能，它们分别是永恒三剑和创世。其中永恒三剑又分为万物复苏、创世生灵和永恒星辰，这三剑的威力一剑比一剑大，即便是最弱的万物复苏都能够力敌九阶强者，而最强大的永恒星辰则是可以与魔神皇一较高下。创世技能则是可以让持有者拥有创世神的能力，在位面之中创造出新的生命。当初龙皓臣为了帮助皓月赎罪，正是凭借着此技能让黑暗与火的世界重新迸发生机，